欢迎您继续收看生医新男孩。刚才我们在节目中谈到了中研院翁院长的研究，相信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一定觉得收获良多。李远哲院长曾经赞扬您是台湾最有潜力获得诺贝尔奖的人选，主要是因为您对于糖蛋白方面的研究以及在新药开发的新发现。请院长为观众朋友介绍在基因药物技术方面最重要的研究。像李前院长是过奖的哈，这个荣誉跟奖项都是别人给你的，可遇不可求啊。做学术研究也不能够用这个当作目标啊。不过我想做研究的态度是，真的是要对自己的工作有兴趣、有坚持哈，不怕失败，然后一直有这个追求未知的这一种好奇心，那这样子持久下去才能够有所成就。那我开始进入这个所谓糖分子科学的领域，完全是因为好奇啊，因为当时30年前还不知道这个有什么应用价值。但是经过很久的这个研究，不止我的实验室，其他实验室也证实这个细胞表面的糖分子跟疾病是有非常重要的关联。也因为这样子糖分子科学变成是一个可以跟疾病甚至健康相关的这一个故事就可以讲得出来。那这个对这一方面有兴趣的人就越来越多。那今天我们也知道，对病毒的感染、癌症的扩散甚至健康的维持跟这个细胞表面的糖分子都是息息相关。谢谢翁院长，不管是在生化方面的研究还是新药研发，都不断有新的突破你目前拥有的专利已经超过60项之多，那个人更是获得很多的奖项，譬如说像年轻领袖研究发现奖美国总统杰出青年化学奖、美国化学学会合成有机化学奖及糖化学奖、美国总统绿色化学奖等等您如何不断有新的成就以及不断的自我突破呢？我想还是一样，就是要有兴趣专心，那一直培养自己的能力，那去克服重要的问题。所以我一直是没有离开自己的兴趣所在，那自己所专心的领域也是一样，一直没有离开这个题目。那我想主要的这个关键是在这里了，就是对自己的工作要有兴趣跟热忱那一直培养能力来克服碰到的问题。谢谢台湾的临床研究水准并不输于其他的国家请院长呢为观众朋友分析一下台湾发展生物产业具有哪些的机会，那困难又在哪里，还有它的前景呢？那中研院在你的带领之下他扮演的角色是什么样子的？那未来如何吸引更多优秀人才回到国内来服务？所以其实台湾在生技方面的发展已经超过20年，那政府在这一方面的投资也相当可观，养成很多人才，甚至累积很多智慧财产。只不过这个基础研究演变成产品就是基础研究商业化，把它商业化的这个过程一直不顺利。那现在碰到的问题就是如何将我们累积的这个智慧财产把它变成有商业价值的这个产品。所以必须要再往前走一步，就是我们所谓的转移研究，就是如何将这个早期的研发成果透过一个这个转移研究让它变成比较有商业价值的这个初期的这个产物。那这个必须要从人才资金甚至法规还有基础环境去建构。那我想政府是可以扮演相当重要的角色怎么样营造这个好的环境去吸引这一类的人才怎么样制定适合的法规让这个产业能够往下发展。
啊，怎么样能够建立好的基础设施，让这个转移研究啊能够发挥它的效果出来。那如果能够做到这里，我想这个业界就比较有能力去承担或者承接这个学研界的创新研发成果。啊，谢谢。啊，今天非常感谢翁院长在百忙之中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啊，感谢您今天的收看。那我是李中洲，我们再会。